看刺老牙干啥呢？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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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也行，没少跌哈。拔土豆又种白菜呢。哎呀，别薅个顶把堆儿啊！啊，你就洗不洗？昨天都这么大的。妈，那么大点它都起了。那也不大呀。哎呀，比他家强多了。也行。和小土豆崽子一样呗。要粗不粗皮就能吃，这土豆不也挺好吗？哈，小刚那边土豆好像大的搁底下，不知道啊，怎么净薅小的呢？带出来呗，别的也都不大呀，慢慢薅，慢慢薅，哎哎哎哎，对，也没带出来哈，没有，先能带出来，硬，嗯，你给那土豆装筐，放筐里，然后再刨啊。啊，老弟，嗯，你这刨土豆不专业，那咋不专业？拿着个薅完秧子完，然后刨。薅完秧子。嗯，你这样薅完秧子，不知道哪个底下有土豆。妈，这秧子可不少了。大的不少。有土豆，你瞅，这有大土豆。妈，这溜土豆子，这镐头没有我那小镐好用。搞敲挖吧，土豆子没整多少，秧子在干一推的车，嗯。嗯，又要下雨了。哎呀，我都替你使劲儿。两车呗。嗯。土豆收了多少？有能对付一土篮子吗？有点悬，还有点悬。去年土没挖，直接就种上了。所以啊，对，这地就是真是你护了地，地护也护了你，它也长不起来，底下老硬了。嗯，因为开春的时候忙着，没有时间挖。你有多忙？不挖地。那不在等你呀，你也不给挖。对呀，你有多忙啊，你地不挖。你有多忙，你地不挖。就说是。秧子干两车，光长秧子去了。你这个拔吗？拔。也拔。嗯，这个秧子也拔，拔的也是七土豆子。因为长的土豆也不是很好，拔了种白菜。你看，你贴根儿好。嗯，土豆不假。一二三，哎呀妈，这薅土豆、哎，土豆都在地。你们不会薅土豆秧吗？我不想那么薅。人薅人都土豆带上。你这土宣能带出来。他不，哎，这么薅了挺好的，嗯，是吧？种点白菜，你看你种的，哎呀，都不通风的不行。啊，这样种点，种点白菜哈，嗯，你看刺老牙上山怕挨浇，搁家他也让雨浇着。你说这人心眼多不多吧？多。嗯，搁家反正也这雨不让浪费的，也得让这雨浇身上。啥时候浇我了？刚才没浇吗？没有。你过来，我看你衣服湿没湿。你不能往那边来。来，哎，哥，好，回去吃。来，回去吃。你搁这吃，我也不给你。好，凉快。你看，全大米。来来来来，你看我们土豆丰收了。来，跟我一块儿。干活有功。嗯。那这边凉快，还找个地方晒着。嗯，小棒棒吃吗？这瓜看着样像甜呀，还行。妈妈，看我们土豆丰收了。哎呦，还不吃了今天？来，他就有，你就吃吧，给你舔。
一两块啊。老刁，暴雨要来了，你看那个乌黑乌黑的，嗯，几点了？啊啊！要不真秋就好。快快快快走快走快走，咱腿跑得慢，你快点先走，我们下来。走吧走吧，浇一下清醒清醒，快点，别瞎怕浇，这样的到时候都在这从整上。看看这土豆，还比牛眼珠大呢，看看。哎，这炖鸡胗啥的也更好吃。这土豆最好咋吃？呼噜呼噜晾土豆干最好吃。对，再土豆片呢？你吃土豆片快拉吧。土豆干多好吃！你有大土豆吗？他天天整个小的呢。小的好吃。快拉倒吧！哎呀，浓缩都是精华。我说你这搁这儿。再种白菜。你拿点大的。拿两个大的。我说拿几个大的，我还要不在劲儿。大的，好点。